OK， 就这样子 OK， 就带过 OK。OK。JK Channel。嘿，皆さん、안녕하세요。我们是 JK 组合，我是 J 先生。我是 K 小仔。我已经终于来这频道了。OK， 那今天这个影片由我来讲解一点讲多一点，因为平时没有出现，看好像辛苦。OK， 回到重点，今天我们要介绍的就是这个杯面，我们要试吃这个麻辣香锅。然后这个杯面本身是干的啦，所以今天我们各自准备2个，都是干的，可是我们一个是以干的方式来吃，一个是以汤的方式来吃。然后我是吃干的，然后他是吃汤的。这样我们也可以 share， 不用紧。然后我们也可以互换那个味道、那口味这样子。那我们事不宜迟，我们现在就去准备这个泡面。Let's go！ 现在我们已经煮好这些杯面，然后K小姐的这个汤应该是放很久。对，我是汤的，你们看得到吗？干面其实是这样子。OK。我那油其实放很多了，我就放剩一点点了。因为由于我是干的，我不会拿下去，我就移一下镜头给你们看。就是这样子，这是这样子的，这是汤的，这是我第一次煮汤的。然后因为我开始放辣油的时候，我看这个好像很少，我就放到碗了，有一点点哇，这是一点点哇。OK， 所以就我先试一口。你先试一口。其实这个面我是已经吃过了的，然后 J 先生是没有吃过啦，所以我们先让他开一下。味道是蛮辣，很辣，因为它是麻辣香锅。然后我是第一次煮汤了，try看汤跟干的区别是什么？这样好吃吗？哇！你要这样？怕呛。不会呛，这样我先还 try 好，第一口就没什么问题。try 我的汤了，就粉不要放太多，会很咸。对。由于我嘴巴破的关系，所以呢，吃起来很辣。可是汤的好吃，你要 try 看吗？汤的好吃，汤的是蛮不错的，还是干的，可是汤的是 good 一级棒。第二口就有那个辣，对，我先 try 看看的。这里放到碗。汤和干的味道呢是有点不一样的，干的就是味道很重，因为有可能它是真的是干的，味道会比较重一点。然后汤是有加过水，它味道会比较浅，可是好吃。汤呢是蛮不错，所以大家买这个杯面可以 try 看汤的。虽然它是干的，但是你可以try汤的，就像我们这样做各种的尝试，既好吃。怎样，就是相比起来，你的看法是什么？都没差，辣。因为你闻着味道会不一样。现在你们就让看我们微久的试吃时间。把它吃。我觉得你会很快吃完嘞。也许还好，还可以接受。好吃。因为肚子有点饿，什么都好吃。如果现在有香肠的话，我觉得很棒。我现在是有点浪费啊，你们不要管我。K小姐没有永远在镜头面前是浪费的。吃完。这么快吃完了？别啦，下饭吃。因为我嘴巴生一粒很大粒的东西，我不能快吃完。辣的东西就是要吃。你还要快吗？爱上了。蛮不错的。汤的，你觉得汤跟干的比，你会相对想吃哪一个？
那给一开始你踹几口。闻的时候，汤的味道明显比较多，因为汤的话基本上你可以大胆的放那些料，所以特别的吸引人，比干的比。有时候觉得吃干的话比较有味道啊。所以给我的话，我是吃干的。比较会有。可是因为比较少。我还要，只是可以踹几口，因为我嘴巴有点破，我才休息一下可以踹几口。几口没有。不要这样哎，就是这样子的。每次你要给他踹这东西哦，你要留最后几口给他，不然他把你吃完。好吃不好吃，把你吃完我知道就对了。自己的吃的分量是多少，这就很精彩而且特别少。哦。等一下我们很踹喝它的汤。如果你们是煮干的，我建议还有一个调料粉，就是不要放到会很咸。如果你煮汤的就 OK。看到可以小心好吗？等我吃饱再跟你说，我觉得我会吃不完。不大想到，所以每次吃的时候都要提。可能要煮干的时候它很少，煮汤的时候它就很多。我想吃干，我就觉得干的比较好吃。你可以跟观众好好讲话，你很久没有跟观众讲话，你可以跟众讲分享一下你最近在忙什么。最近在忙什么？因为7月嘛，现在，然后我也正式回去学校读书哦，所以，但是我还是不是很熟驾车，所以每次，当然我还是现在就是自己驾车去，可是都是我妈妈在旁边陪我驾。我那边路真的太难驾，可是还是要适应啊，过几个礼拜应该是可以的，所以就还要再多练习哦。然后现在因为上课啊，功课蛮多，基本上很多 assignment 就这样子一直丢给你，然后一直做，很累，可是还是要做完，没办法。吃不完了，退一点。让我们来看多一次 J 先生的表情，吃不完了，退一点。看他有多兴奋。嘴巴。吃不完。 OK。现在睡的咯。在他跟他讲话之前，我偷喝一口汤，就是他汤好喝。这么还跑你黑去？不知道。汤好喝。明明太睡了，假。你可以直接喝东西。辣。会辣，反正它的汤没有这样辣，就好像喝普通的咖喱的那种辣的汤味道。因为之前吃那些鱼辣，所以很多。啊，你已经习惯好，可是我现在流汗，这幸会有 ice coffee 陪我。如果说有可乐多棒哦！不会呛啊，它不是瓦萨比。就吞了的哦。哦，那种呛会鼻子。对，每次吃它都是这样子。是他时常犯这样的错误。你一把汤喝完。太多。你喝一口汤啊，你讲一下感想。excuse me。这是第3口啊。汤的感想是什么？还好，没很辣。但之前吃辣，所以现在还是觉得辣。就水水的，汤比较水。汤不是本来是水的吗？不就因为有的汤 OK 了吗？不要喝。这样我来解决他的睡眠。哎呦，好神灵啊！你继续分享你的小故事。你不要浪费。什么小故事可以分享？就是你近期耶，我的 vlog 呢是拍出来，他的 vlog 呢是借影片讲出来的。近期在做什么？去学校啊，认识很多人哦，现在也不多了，就讲。你在电脑啊、电话跟他们沟通啊，
跟你现实看到是不一样的。就有一些他们讲话比较，在电话讲比较多啊，然后结果，你干嘛？结果就砍掉，我被砍掉了。可以。剪接是我，editor 是我说了算。结果就去学校的时候发现他们是不一样的，就你在电话跟他们沟通跟现实沟通是两回事，可是还是要去习惯啊。我现在讲话很难用，我真的想要咳嗽。喝吧，尽管喝吧，整个影片给你1小时喝完。然后老师也是很奇葩，真的。我第一次听有人讲老师很奇葩，突然讲老师很奇怪啊，这老师有问题啊。第一次听到老师很奇葩，怎么你这个是？太强了。然后一直请我分讲话。对。就第一天上课就要做 presentation， 很赶，真的是很赶。而且我们组刚好是最迟的，所以就还要多做另外一个主题，所以会很乱，要背很多东西。可是不能背，因为毕竟有的老师很聪明看得出来，所以还是不要背。所以切割凡是东西要事前做好准备，不要临时抱佛脚。现在功课都是这样子做的。OK， 我们现在呢已经试吃完了，然后我的汤是没有喝完，因为通常杯面的汤我是不会喝完的，因为有那个味精粉，喝多不好。OK， 现在我们就来讲感想，就先生你对这个干和汤的面有什么感想？再来就是流汗，接下来就是舌头嘛。那你对这个面打几分？总体来讲，总结来讲是不错的。不管是干还是汤，你打几分？我还是觉得我比较辣的话，比较想那种香，带偏香。这个话我可以给7分。10分里面给7分。对。然后干和汤呢，你会比较喜欢哪一个？就像刚刚讲，我也比较喜欢干的，因为比较有味道。你放同样的分量，在不同的那个煮的方式啊，干的会比较有味道。因为毕竟它是属于干的。OK， 到我了，我的感想是辣，舌头麻，嘴唇麻，流很多汗，流了鼻涕。所以有点难吃。K 小姐很麻烦哦。本来就是。然后像总体来讲啊，10分里面我也不知道打几分，因为我很喜欢吃这个面，我可以打满分的。好，就是你。我打10分，因为我很喜欢吃这个面。然后如果干和汤，excuse me， 不小心打嗝。这打嗝东西呢是会被传染的 ，OK？ 还要剪的，我觉得。干和汤呢，相比是我纠结的，因为干的有干的好吃，汤有汤的好吃。你觉得我要选哪一个嘞？看你吧，我无所谓。我应该会比较选汤吧，不知道为什么。他现在选干了，我就选汤哦。balance 嘛，给他们2个有公平嘛，对不对？因为其实干的它的就是感觉是很有干 original 的香果的味道，麻辣香果味道。然后汤是已经没有味道吧？我很喜欢那个汤的感觉，你们懂吗？你们懂吗？你们不懂，你们慢慢想，你们就懂了。OK， 我知道这句话很熟，每次在我 vlog 都会知道，都会听到，那是你们的事情。OK， 谁叫你们只看我的 vlog？ 但是呢，你们多亏是好事哦。其实我自己听过发生什么事情，可以试着拍到笑了。小细节都有帮助。OK， 然后接下来呢，最后呢，我想跟大家安利就是推荐这个面，它是在哪里买的？其实不是，这个是其实是我第一次吃的时候是，其实麻辣香锅就是你们知道格尼有一间店啊。
就是叫香锅，也不懂啊，类似很多店啊，总之是它是一个好像它应该我不懂是不是同一个品牌啦，OK， 就这样子 OK 就带过 OK， 可以小姐你发生什么事情你还讲什么想法？你讲 OK 很多次。OK OK 可以了。OK， 这个面呢是第一次我吃的时候，我是之前有 try 过，可是这里 try 我是不知道。后来就是听我的干妈有讲起这个事情，讲起这个面，那个还有买给我吃一盒就是杯面的，因为我是没有吃过杯面这样的啦，我应该是吃一包还是什么啦，哎呀随便啦，忘记了啦。然后那时候我吃的时候就有点对这面就是念念不忘，因为我干妈是住北海，我们是住槟城。那时候我就到了 Mix 去看，竟然没有，因为 Mix 对我来讲是一个万能的泡面店，因为什么泡面去买就有了，竟然没有。然后那时候我就心想，会不会是 MCO 关系？那时候是 MCO 嘛，不是因为 MCO 关系，然后才没有进货还是什么？后来之后 MCO 比较放松了嘛，然后就可以扩走什么？那时候我就去北海，那时候我是在北海的 Tesco 买的。然后我们这里哈，我去了很多那种 Tesco 啊、Shopping Mart 跟那种底层那一楼啊，因为那时候会有卖很多各国的泡面，什么竟然没有找没有，槟城几乎是找没有。我是在北海的 Tesco 买的，然后几乎多少钱？应该是5块钱吧。我忘记了，我印象中是5块钱，好像是。不可能10多块嘛，我不知道，你们自己去谷歌 search 麻辣香锅啦哈。你们知道 K 小姐本身是这样的，不知道就叫你们自己 search 啦哈。OK 啊 OK OK， 然后呢，我们就是没有什么东西要讲，你们还有什么东西要讲吗？没有东西要讲，就是突然间乱入来了，跟大家打招呼。OK， 我们现在呢就来做一个结尾。做一个结尾，你再说，也是我来讲的，毕竟将久才出现在这个影片，好了，所以我来这个结尾，我们来收场。收场。所以今天的影片就到此结束。希望各位观众能够按赞、订阅还有分享，然后有任何东西想要跟我们讲，有什么东西想要留言的话，在下面可以写任何想要的东西啦。然后也没有什么啦follow 我们 Instagram 就可以知道我们的 YouTube 的情况啊，做宣传什么，你们可以全民看。那我们的影片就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哎，你不逗我了，你干什么做水都不逗我？皆さん今天 K 小姐呢想要给大家推荐一个好康，到底是什么好康呢？就是这是我一直最近都在吃的酸奶果粒麦片，它是一个很有健康的麦片。它除了里面有麦片以外呢，还有一些水果干。那些水果干呢都是一起放的，它可以就是代替你的早餐、午餐、晚餐，即使宵夜可以。就是那些想要减肥的女生们，尤其是女生们想要减肥，女生们呢就是吃零食都会发胖。那这个呢，你就可以把它当成是零食，因为它是一个健康的麦片，绝对不会让你们发胖，是一个很健康的食物。它除了可以这样子干吃、干零食吃之外呢，如果你们觉得这样子吃没味道，那可以怎么吃呢？就是配牛奶或者酸奶这样子吃，味道就是一健康哦。然后呢，现在呢，这个是一个很抢手的东西，如果你们有兴趣的人要赶快下单了。如果你们再不买，没机会了，因为K小姐我本人每一次都会买2包，然后这是我真的是很推荐大家去买，它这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麦片。然后如果你们想要购买，你们就可以到我的 YouTube 圈下面，我会放那个 link， 你们可以去买，然后你们直接去 Shopee 买，Shopee 会有卖，原价呢是29块，他们卖28块，你们说值不值得嘞？这是我这个想要跟大家介绍好康，所以呢，你们那个什么呢，赶快下去 Shopee， 拜拜。Peace.